昨天天不好，今天天又非常非常的好。昨天下雪了嘛，是我们当地的第一场雪。今天呢天气又还是非常暖和的。今天是不是10多度呢，春儿？何大春俩今天还是有活干，只要天好就得干活。今天就是收拾这边这个房子，这边帐子，这是和邻居家这个连的这个帐子倒了，年久失修啊，就该修理修理了。这块还有一棵，这是葡萄树，这一棵葡萄，先把大叔说，先把这个葡萄剪枝。葡萄要不要了？这葡萄不好吃，像葡萄干了，现在这可甜了。留着吧，这个葡萄要着，留着吧。葡萄要着，葡萄树要着，这葡萄要不要？那葡萄你先，别葡萄干了。可甜了。拿就吃，你也不想我买。这纯野生的，就是好多植物我们两个就发现了，你不管它倒长得非常好，像这棵葡萄树根本就不管，结果结的枝繁茂盛的，也没剪枝实，也没管理，也没投入什么施肥呀，什么所有的都没管哈。你看咱家那边那个，哎呀，还老收拾收拾。这个葡萄唯一不好就是有籽儿。有籽儿啊，那有籽儿也是对的。可甜了，是吧？可甜了，我看能有多甜。是挺甜的，好吃。花青素可高了。葡萄那个连皮吃的才好呢，咱这葡萄哈，最适合连皮吃。那个揪个袋儿的，剪一剪。好吃。不长太长了，你看这枝子爬哪儿了？没管它，谁知道它营养还这么全？为什么？还没给药。根本就不管。不是没给肥呀，一点肥没给，一点药没给。就是不管它，它满哪儿爬，你说这爬。这野蛮生长。这爬到那面都是的。我想在这看，给它剪舌头，剪舌头明显接不多少。你看它根子在这儿呢。根子在这儿呢。野蛮生长的葡萄最好了。这个就让它爬，哎呀妈，爬那树上去了。回来。拽不回来。但这颗汁儿没有葡萄，明年就能结了。这个留着吧，这个大枝。哎呀，都折了那块儿。就是吃葡萄有土豪的，随便吃，我都不愿意吃了。就是好像肯定是干活忙碌的事儿，没有精力去吃它了都。这么好的，这是刚来的时候，如果发现这种好吃的啊，那会非常非常珍惜的去吃。现在好像就没有那种感觉了。就是太多了，吃不过来。这帐子这面那面都结葡萄。帐子这边可多了，你看看这葡萄多好。我俩都决定给它晾上葡萄干了，可甜了呢。现在这是到时候就霜打了，这也算是哈。那这都雪打了，霜打了。霜打了，这葡萄就甜了，就给它晾干了，晾成葡萄干了。是。这帐子咋修啊？可沉的呢。这个帐子是够咱俩修的了。这个不修的话吧，就觉着也不行。它到真要是倒的不行的时候，就更不好治了。咱俩寻思趁着今年还好，有点精力，赶紧收拾收拾。现在已经就是到不行的时候了。我感觉现在还行吧。还有啥行？首先和大车上把这地面给它清理干净了，现在我俩就开始搞破坏了。大车先把这个帐子锯开它，破坏得先破坏后组合。一点点来吧。你这样式，你说把这块拆开以后，春这能不能落下去了？
能落下啊？啊，咱俩就一节节整也能整了哈。我帮你。是它后面有个柱脚在。是啊，柱脚在那，柱脚出来了还是咋的呢？怎么高了呢？那咱俩往下砸砸行不行？拿铁锤直接往落，砸下去它。啊。落不去。哎呦我的天，你慢点，慢点，好像有点那个啥。我奔你一起吧，我跟你一起我不拍了。那边那帐子乱七八糟的，就跑回来休息了，不好弄啊！那帐子可太难弄了，那帐子不好弄哈，太累的很，我干不动了。哎，你看这个，你看这个，你看这草莓多好哈！哎，你看这一株草莓结的，看，那头都有草莓，看，这四季草莓就是好哈。嗯，你妈，看这里头，看，都是草莓呀。嗯，去拿个碗儿摘。呀，那头摘些葡萄没拿过来呢。这一天。这天呢？哎呀，这草莓。先摘点草莓吃吧。草莓结的真好。嗯。那天冷下雪，草莓照样生长。还是不是太冷？就是这个温度，零下就是5度以内吧，5度8度的，它还都可以生长，啊。嗯。看这草莓，这都时间长都没人吃呢。草莓没想到这么抗冻哈。嗯，草莓抗冻。树莓不行，树莓一下霜就完蛋了。看，哎，这一扒拉的也全是草莓呀，看，太漂亮了。吃完中午饭，觉也睡了，饭也吃了，下午接着干，接着弄这个帐子。这个帐子我俩先暂时就想了一个好办法，又是好办法啊！它不是倒吗？我给这边支上，那边支上，两边都给它支上，能往哪边都倒不下去就行了。因为这帐子总的来说还行。还挺好的，唯一就是去年那个下那场大雪太大了，给它有点压的，有一个角压坏了，就导致的这样事儿。你说不挡上吧，有时候这个帐子不夹上吧，这也不行啊，这鸡怕鸡丢。哎，下午怎么又起风了呀？